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特效。先来公布一下上期中奖的名单。中奖的小伙伴呢，请私信我。今天上午在翻冰箱的时候，看到前几天买的香蕉，我的妈呀，全部都变黑烂掉了，那个黏黏糊糊的样子让我立马想到可以做一个香蕉妆。所以今天呢，就来做一个伤口溃烂香蕉妆。需要准备的材料有敷蜡、凡士林、调刀、油彩、笔刷、定妆粉、调色盘、血浆、血浆膏、黑海绵。第一步当然是取敷蜡，放手背上，蘸凡士林，不用塑形，平铺在手背上就行。定妆，很奇怪对吗？因为这只是底部。再来取敷蜡，敷蜡围着底部一圈，蘸凡士林塑形，边缘过渡好，这边缘做好了，等于这个伤效成功了一半。在里面划几下，做耐肉的效果。定妆，上色，里面靠近边缘的地方上深红色，向外过渡，在底部烂肉的缝里也画深红色，然后上红色，外面上浅浅的一层红色，做红肿。上血浆膏，主角来了，把香蕉压扁切碎，放在伤口里面，一点点就好，但要让香蕉露出来。黑海绵蘸血浆涂在伤口周围，好了，这个伤口溃烂妆就完成了。在一个特别热爱特效化妆的我眼里，什么东西都可以成为做特效的材料。希望同样热爱特效化妆的你也能 get 到这个技能。转发并评论本视频，香蕉我就不送啦，送你个夫人吧。下期见，拜拜。